受尽心怀，总是做事比较较伶俐。有人只是话在嘴，尾无理背良知。外表做戏，点点是上虚伪的行为。相信你在这种心理认真歹徛起，徛在岛上爱讲情理，受来才会水。有着心悲，人人来相随。无着换别来心抗议，怪众人对你来无敬意。是自己，平常来对人欠慈悲，继续做事人看无起。